沈浩，现在让你过去一下了。啊？哦，好。快去呀！厅长叫你还磨蹭什么呀？快快快！去了没有？我还没去呢。厅长叫我干什么呀？你先过去吧。不知道好事还是坏事。这样，一会儿你到我这儿来一趟，你先去，别让厅长等你。去吧，去。最近怎么样？身体好吧？我还好。不行。啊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嗯。那我们就开门见山了。嗯。有个事儿啊，我想跟你商量一下。是这样的，这个上级啊有这么个要求，要我们财政厅派一名干部，啊，到凤阳县小岗村任职村支部书记，时间呢是3年。你知道这也是中央的一项规定，对吧？要求各党政部门委派优秀的干部到贫困地区，或者是这个需要帮扶的农村。去帮助广大农民致富嘛，这个我不多说，你也明白。这个厅里研究来研究去啊，觉得你是最适合的人选。第一呢，你是共产党员，老同志啊，组织上信得过你。第二个呢，你各方面的表现都非常的优秀，同志们反映你啊，忠厚直爽，工作认真负责，是个好同志。第三嘛，你从小在农村长大，是吧？对农村有感情，有了解。第四个嘛，就像我刚才问你的，身体不错。这个到基层工作啊，比机关工作要艰苦得多，所以呢，身体好可是一个重要的条件呢，对不对？对。你看你有什么困难没有？没有困难。那就好。哎呀，沈浩啊，我到厅里工作这么多年了，我对你一直就是这个印象啊，从不跟领导讲价钱，谈条件。听懂了啊，基本上放到哪儿都让领导非常的放心，可不像有的同志啊，讲价钱讲待遇，是吧？那种作风很不好。那我这有，我这有，来。哎呀，还有什么困难没有？没了。要是没什么困难啊，你下去把工作交代一下啊，明天就到省组织部去报到。还要组织你们学习几天呢。行，我知道。啊，对了，你到了小岗村啊，要是有什么困难尽管说，是吧？我们财政厅还是你的娘家嘛，对吧？我们会大力支持你的工作的。行。哎，那谢谢厅长。那我先回去。哎，好，那就先下去啊。厅长，我去的哪个小岗村？哪个小岗村？这中国还有哪个小岗村啊？安徽凤阳的小岗村，就是那个大包干按红手印的小岗村，全世界就这么一个小岗村。就。
真是没想到，还下派。下派，要是派到北京、上海的，还好对人说说；派到小岗村，这事我回家可是怎么跟老婆孩子交代？说领导信任我，派我到农村去了，说不通了。王小琴的脾气，听到还不得炸窝？女儿还小，好说。可是还有我妈，这个八十多岁了，刚和我过上了几年的好日子。我这一去就是三年，虽说不算太远，可也不能天天回家了。我还能孝顺老人家几天？知道，知道，来，这你看，同学们都走了。知道，知道，好了，走。今天路上太堵了，堵车。什么堵？坐好了。哎，你这么早？啊，就那一开会。你怎么来那么晚呀？把这个洗一下。听你有点事儿。啊。什么事儿？听你在找我谈话。找你谈话？嗯。什么事儿啊？是不是要提拔你了？对，提拔我，提拔我当书记。当书记啊？对。嘿，终于提拔了。当书记？处里当书记啊？比那个大。比那个大，那还有哪儿啊？局里，纪检委书记，不可能吧？比那个还大呢，那个是天下第一书记。你胡说八道呢吧？别老跟我贫嘴啊！快说到哪儿？我是真的，真的是天下第一书记。你还说不说？不说我还不听了呢。不是，真是当书记了。到哪儿当书记？妈的，骗你们！小岗村。哪儿？小岗村？哪个小岗村？就是安徽凤阳县那个小岗村啊。其实你中国还有那几个小岗村？那太有名了，小岗村。小岗村？到小岗村当书记？农村？对啊，他是任期三年，到那儿当这个支部书记。这今天下午是刘团长找我谈的话。你什么意思？你再说一遍。到这个小岗村任支部书记，就是任期三年，三年之后就再回来。哎，你答应了？对啊，同意了。你傻呀你！领导上吧，就是还是看你，看你这个找这个政治上可靠的、有经验的这个老同志去。胡说八道！什么事儿了？妈，你看看你儿子吧，给下放到农村去了，三年呢。哎呦，乖乖，你犯什么错误了？怎么干来干去又干回农村了？啊！我没犯错，我没犯错啊！来来，哎呀，你没犯什么错，那他们怎么会让你到农村去啊？那个什么，他不是下放，是下派，就是到农村去帮助工作，帮助他们。啊，回吧。没犯错啊，来，回去歇着，没事啊，走，慢点，慢点。
干什么？先吃饭吧，吃完饭再说。啊。城里人倒是只要是犯了错误，就发送他们到农村去改造。啊！可是你爸爸，他不像是做错事的人呐。什么呀？要他改造什么呀？什么错吧？我没犯什么错，就跟过去到咱村工作组一样，就帮助工作的。啊，没犯错，没犯错，放心。乖乖，没犯错就好。嗯，行了，去吧，去吧。看不看电视？不看，不看，不看，不看。去吧，去吧，去吧。好，你坐好，你坐好啊。忙去吧。啊。去啊！嗯，你真的要到农村去啊？去，我回写你作业去。灯灯泡呢？干嘛呀你？小点声，爸妈在外面。别闹了，别闹了！哎呀，别你在这呢，我叫了。你叫。哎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看见没有？啊，爸爸，你给我。行了，你们聊吧啊。他没说清楚，你就想同村通家的？我问你。你这次到底跟不跟我去广州呀？我不是都跟你说过了吗？怎么又问呢？我是想去，那我现在跟你去了，家里大巴谁开吗？我就不知道了，你们家那破车有什么可开的呀？你知不知道那在广州连卖废铁都没有人要的，就你们家还把它当宝贝一样。那我现在跑那放羊，还是可以挣点钱的。看你就长了个不开窍的脑袋，穷要翻的样子，你眼里就盯着碗里那点东西，就看着那几个钱啊，我怎么一点出息都没有啊？谁没有啊？你就是没有。爸他说了，再过半年车就报废了，我现在去找个人来开，那不是花冤枉钱吗？半年，半年你就不怕我跑了呀？你要是想跑的话，我把你装在口袋里，你们都会跑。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是这次跟我去广州，你以后想怎么亲我怎么让你亲。可是你要是不去，以后再也别想碰我。卓，
我说，这事儿就没商量的余地了。怎么商量？领导的决定。这人怎么那么窝囊呢？招人气不过，不提拔就不提拔吧，他给派出去了，这不明摆着欺负人吗？哎，你这话不能那么说。那我该怎么说呀？哎，好好。我该怎么说呀？哎，好了好了，我们不说了，不说这事儿了。要不这样得了，干脆你趁机啊提出停薪留职，咱不是以前那个经营过一个咖啡厅吗？盘回来，你来经营，怎么样？当小业主啊？当小业主怎么了？比去农村还丢人啊？但是他现在啊，他不允许停薪留职啊，要不你就退职。那就退职好了。退职好了，有什么关系？哎，我是真退职了，我那不成无业游民了？哎，你说你这个人，我这不替你着急想办法呢吗？我知道啊，这个退职，因为，哎，那，你干脆待家里面，没事儿炒炒股。啊，对对对，你炒炒股得了。哎呀，你炒股那才真是有经验老同志呢。咱也别什么养百万，咱们一年10万8万就足够了，你肯定没问题。哎，你怎么又来了？啊，去去去，你书包整理好了吗？哎呀，收拾好了。你明儿早上丢三落四的。知道了，爸爸，你要真到农村去，每天谁送我上学呀？谁说你爸要去农村的？你们刚刚不就说的这个事儿吗？说着说去着去，还早着呢。去去去去去，今天不许睡这儿。当然说话别插嘴。那爸爸要是真去农村，以后谁送我上学呀？不是妈妈，妈妈送你吗？我妈又不会开车。嗯？哎呦，你看那小心眼儿，不会开车怎么了？我不会学呀。去去去去，大人说话不许插嘴，快走。我问的是我自己的事儿，又没问你们的事儿。你赶快回去吧，姑奶奶，到时候背给你背回去，好不好？去吧，睡觉了啊，不要再看书了啊。嗯，再检查一下书包啊。嗯，拜拜，爸爸。嗯，拜拜。嗯，啊，回去睡吧。来，把灯关了。哎，这事得想想啊，我不同意，就没别的办法了。哎呀，主任呢？主任，主任忙啥呢？副主任。哎呀，我也不管那正的副的，咱们村这三天两头的就停电，你也不是不知道，这总得有人站出来说一说，得管一管吧。看不上电视啊，倒无所谓，你这眼看着就插秧了，这田里的水放不进去，那怎么办呢？这事儿啊。找志国去，你跟我说管屁用，这我不就是找你发发牢骚，叨个几句吗？哼，哎，人家镇呢，这电管所人早说了，你不交电费，人家就拉闸停电，从明儿开始是一点电都不送了。哎，不对呀，我们每个月都是按时交费呀。这谁说我们不交了？你说的是明的，那暗的呢？什么？还有暗的？哎呀，我说你这个人呐，你怎么不长点心眼儿啊？你整天在村里出出进进的，你没看见村西口那一大片的葡萄园，这两天不是一直在浇水用电吗？那电哪来的？哪来的？哼，哪来的？人家自个儿从那电线杆子拉根线偷来的呗。人家电管所的人都傻呀，人家早就发现了。你看看，你看看啊，这叫小鸡不尿尿，他各有各的道。你说咱们就没想这招？不对呀，主任，你得跟志国他们说说，
不能再做这种伤天害理的事儿了，这叫违法乱纪呀！这拐带全村人都用不上电。我说去，我吃饱撑的。人家是主任，我是副主任，我说得着吗？我这好歹说，你也是大包干带头人之一呀、啊。这你怎么就说不了？我说什么大包干带头人？你没看着人家两个人一个月1000多块钱拿着，但公司那么养着我呢？谁给我分文了？这，也就你们这帮人们，非让我做这个村副主任。要搁我呀，我才不干这个又受气又赔本的买卖呢。睡几点了？现在是？你还真做上功课了？哎呀，对，我是一直沿着这个小岗村，真有意思。什么有意思？有什么意思？没意思吧？他这个，这大寨啊，你知道吧？大寨是这个。我来怎么办？这大寨是这个文化大革命前啊。这个农村当中啊，艰苦奋斗、自力更生的这么一个典型。他后来啊，他是有点极左，但这个咱不说他啊。就是小岗村呢，小岗村是文化大革命之后，然后这个农村啊，他们想摆脱这个贫困呢，然后想跟命运抗争的这么一个典型。华西村当然就是改革开放之后了，这个农村富裕起来这个典型。这三个典型的这个村子啊，这将来肯定是写入中国历史。王小青，你信不信？天降大任于斯人也。这我想，我这次到这个小岗村啊任支书啊，我感觉对我来说这个就是一个机遇。如果这一步我要做好了，就我沈浩，真的我沈浩有可能就是参与书写这个历史的人。书写历史，就小岗村那地儿，别笑话了。不是，但是你不能这么说。小岗村再怎么说是，它是啊，中国改革开放的这一块金牌啊，它而且还是这个，它是一面旗帜。如果没有小岗村啊，就是没有这个改革，也就没有这个今天这个华西村。当然，这个小岗村啊，现在还没有这个华西村富裕，但是它毕竟是带过头了，就是这种的逻辑关系，你懂吗？我不懂，什么逻辑关系啊？你少这儿说大话，我们外人不知道。他们自己人总知道了吧？我们单位就有一凤阳的，你听他们凤阳人怎么说啊？小岗村要是不穷折腾，怎么可能要给他们下派什么村干部？他自己选不出来吗？我怎么就没听说过大寨需要下派啊？你华西村怎么没需要下派啊？小岗村穷啊，我也知道，就是，但是他要不穷的话，我去那也没有什么意义。就是因为他穷，我去了才会有这个干劲儿，我会感觉会很有干头。他越说越来劲儿了。不是小秦，我是这样觉得，我呢，就是，这也快40了，你说我在这个财政厅，真是干到头了。我这几天我就一直在想，我说就等于说给我一个科长，我又能干几年，我还能有什么作为？你想想，我上面有处长，我上面还有厅长，我不还是事事得处处听人吆喝吗？但是我到香港村去，我不一样了。我是支部书记，我这一把手，啊，不有句俗话不说得好吗？宁做鸡头不做凤尾，我就真是想做到这个头，我就是想干点事儿。你说作为一个男人，你必须得有点追求，啊，你得有这种自信，而且你还要有这种梦想，是不是？
你这个男人，你到外面你经常让人说，哎呀，这个男人没什么出息。那个，我听着我是肯定是，我会没有命。你睡醒了吗？啊？我说你睡醒了吗？还梦想？就小岗那地儿，当个支书就能够建功立业了。你就在梦里想想算了啊！哎，赶快点，孩子上学都迟到，赶快啊！上面那个人是上面那个。谁让你们捡电线了？找三元。你们哪儿的？电管所的，不认识。电管所我就得认识你是吧？你凭什么捡我们电线？我们领导让我捡，我就得捡。你们敢断小岗村的电，不想活了是不是？打人，想打人怎么的？打你怎么的？打人是吗？想打人？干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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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放开！干什么？放！都给我住手！哥，怎么回事？他把咱们电线给剪了。他们哪个单位的？电管所的。我来处理。你们哪个是领队啊？我是。怎么了？你们胆子也太大了啊！你们敢断小岗村的电，你们知道你们这个行为？往大了说，那是破坏春耕生产；往小了说，是破坏小岗村的生产。上级领导追查下来，你负得了这个责任吗？啊，谁能负这个责任？不知道，反正我们领导让捡我就捡。你们领导？是你们领导大呀，还是小岗村的领导大呀？你们怎么不动脑子？我告诉你们啊，我就是小岗村的村委会主任，我叫贾志国。我现在要求你们立刻把剪断的电线给我接上，我可以暂时不追究你们的责任，要不然我就告你们，告你们破坏春耕生产，告你们破坏小岗村的生产，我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。赶快给我接上！我剪的是你们偷电那根线。你再说，你怎么张嘴就胡说八道啊？什么叫偷电？电都是国家的。好，我明天就可以把电视台的人请来，我给你们曝光，我让你们领导当着电视台的面，我看他敢不敢说我们小岗村偷电。那你跟我们领导说去吧。我跟你们领导说，你们领导比我们村委会低三级。今天我就跟你说，回来吧，回来吧。哥，这么便宜的，怎么也得抓住打开顿解解气。解气也得靠领导，你们这么解气要出事儿的。那这没电了，谁这么教？明天再交啊！明天我让他们送电，这点小事难不倒我。我现在就要去县里边接新来的书记。又来个书记？对，领导又给派个书记来。行了，你们先回去吧，我走了。不是哥，还愣着干嘛呀？走啊！没电了，我们干什么？打鸟，迎接新书记。我说耿华哥呀，我听说咱村又要下派干部了，姓沈的姓郑嘞？姓沈。哦，老三啊，我告诉你啊，中央有政策啊，让干部到农村来锻炼锻炼，以后好重用。是
这么回事？我说呢，啊，左一个书记，右一个书记，像走马灯似的。小岗村嘛，够他们学的了啊。本立呀，哎，什么？干着干着干着干，哎哎，好。本立啊，哎，忙着呢。哎呦，二哥，我在跟猪忙呢。哎，二哥，我听说咱村又来个新书记。哎，我还听说是省财政厅派下来的。好啊，欢迎啊，就应该来个清正廉洁的干部，杀杀小岗的邪气，治治那些混蛋。还不知道治谁呢啊，老三啊，哎，凡事要留有余地啊，是，说别人之前先把自己屁股后头的那坨子屎擦干净了再说。贪了集体的钱，昧了良心做的那些事儿，就不怕遭报应啊？啊？怎么样，遭报应了吧？嗯。你这猪养的够肥了，杀得了。是，该杀。我看呢，该杀的不是那头猪，是你那头驴。哎。哎，骂谁呢？呸呸！哎，这么笨，又欢迎谁呀、啊？这是？哎呀，沈浩，我认识。谢，浩浩荡荡的浩，不是，上回那书记姓啥来着？姓郑，郑书记吗？行了，瞎列什么呀？郑是。上届姓陶。再上街才姓郑的，你是什么呀？你哎哎，躲开，快点，来，都是我俩，他躲开。哎，来，怎么样？你看啊，好，你看，好看吗？行，嗯，我看可以，有个意思就行了。哎，那个主播呀，啊，这钱可是我自己花的钱，一共是17.73元，这你给报了吧？老孙啊，你这点钱算什么呀？我告诉你啊，我那有10,000元的发票，都是为小岗办事用的。咱们现在不是没有钱报账，路上试了好几次了，都是我这。你听我说，等新书记来了，我替你跟他说，行不行？你这点钱，哎，你我是不是来晚？于主任啊，大家都在忙，你怎么才来？哎呀，我爸今天咳得特别厉害，没办法，我赶紧给他熬药，给他喂下去，所以来晚了。哎呀，行，你这样，老孙啊，你的事儿我肯定给你解决，好不好？好。然后呢，你跟于主任你们在这儿啊，先忙着啊，把咱们村委会的，嗯，包括常委，还有乡亲们，嗯，能来的都来，好，把气氛搞得热烈一点。好，啊，我现在就走了。这个你们等我电话。哎，好，放心吧。啊，走，越热烈越好。哎，好，慢走，主任啊。哎，好。终于走到这一步了。我沈浩只要一报到，那从今天开始，就是安徽省凤阳县小岗村的支部书记。我可是从来没当过官，这回算是当上官了。农村支部书记这个官可是再小也没有，连七品芝麻官都算不上，没品的官。可是再小的官也是个官吧？怎么做这个官呢？来了，就往好里干。不是说高兴是一天，不高兴也是一天吗？我要高高兴兴的过，争取做个好官。行李都往后面搁啊！你们行李都往后面搁。哎，胜利啊，你要不跟我们一起去，巧珠姐可要生气了啊！谁跟你们说我不去的？我这忙完这两天我就去了，你们先去吧。要来的早来呀、啊，我们那边追巧珠姐的人可多了。你别理他。哎，小珠。不用了。小珠，这东西都收好了。哎，来，过去吧。
我建议你啊，下去以后要先调查研究，不要急于表态。小岗村不是普通的一个村，名气大，影响也大，一举一动都牵涉到各个方面，各地方省市、中央各大报纸、电视台都会定期不定期的到那里去。为什么呢？这里是新闻中心啊，是大包干的起源地，是中国改革开放的带头村。哎，这么跟你说吧，小岗村发生的每一件事都很重要，都有人关注。凤阳县有时候倒不是那么重要，小岗村重要。你听懂我的意思没有？嗯。还有啊，下去以后最重要的是要同那几个大包干的这个带头人啊处理好关系，可能最困难的也就是这一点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下去以后自己慢慢了解吧。前几个下派的干部对此都深有体会，你只要到了村里，我想很快就会有体会喽。罗书记，罗书记，这个从小岗啊到县里的路太难走了，我这车陷到坑里啊，半天推不出来，要不然我早到了。来，我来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下派到小岗村的支部书记沈浩同志，这就是我们小岗村的村委会主任贾志国同志。欢迎，热烈欢迎啊！我代表村委会、村委会常委还有乡亲们欢迎你啊！哦，他舅舅啊，就是我们大包干的带头人于本华。哎，幸会啊！以后咱们一起工作了，以后就多多支持，多支持。沈书记，你太客气了，您比我的水平高，将来在工作上您得支持我才行。来，坐吧。罗书记，我跟你汇报个事儿啊。这个今天我来的时候啊，这个镇里电管所的人把我们小岗的电给断了。是吧？我问他们为什么断，他们说我们偷电。我说这先别急，来喝口水。不是他，哎呀，这个罗书记啊，他没有电，抽水机转不了，转不了就浇不了地，人物地时地物人可是一年。你先不要急，容我这个调查一下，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，怎么能随随便便断电呢？就是，这要往大了说，这就是破坏春耕生产，这要追查责任的。正好沈浩同志也在这，等沈浩同志接手工作以后呢，你们商量一下，看看该怎么处理。我呢，现在就派人去调查一下，好不好啊？好，罗书记，有您这句话，我就放心了。乡亲们如果跟我要电的话，我就说由新来的沈书记负责解决，但是我全力配合。你说呢，老沈？啊，行啊，好好来。那罗书记，我们回小岗吧。好，好，你还有什么事吗？没有，回头我单独向你汇报。好，行，那你走。好，你的行李啊，我都在下面。啊，好。一个小岗村的村委会主任怎么会用那样的语气和县委书记对话？对县委书记都如此，对我这个支部书记会是什么样的？哎，我们那老板说了，今年工资啊是按季件计算，保底呢是1000块钱，超过季件呢每件5块钱呢。您抽多少？普通的做60-70没问题，那就是300块呢，一个月1300呢。嗯，那可不，你管吃住不？当然了。反正啊，不管怎么说，哪儿都比咱们小岗强。我这次回来一看呢，不仅没发展，还不如去年。反正我是准备今年过年的时候，不准备回来了。顺利啊，顺利啊。说。我说啊，你就把车留在凤阳得了，跟大伙一块出去，我们去挣钱去。你这车呀，保证没人偷，明天回来再开回小岗，顺便啊，咱再把咱哥几个一道拉回来得了。刚才听县委罗书记说，小岗村至今人均年收入
不过2000多块钱，集体上还欠着好几万的外债。我倒是知道小岗村不太富裕，可怎么会穷成这个样子呢？大家一会儿鼓掌的时候一定要使劲鼓掌啊，一定要热烈。这以前咱们村来人也没这么隆重过呀。你看你说的，以前哪个领导在咱们这儿干的顺心啊？所以这次必须隆重。这回来这人啊，可往常可不一样，他是省财政厅派来的，有钱。老庄，老庄，打起精神来啊！老庄，老庄，别拿着，别拿着。